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眼珠爆浆软糖。猜猜紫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爆浆软糖。看看蓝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毛毛虫棒棒糖。米奇棒棒糖。小蘑菇棒棒糖。骰子糖。彩虹豆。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炫彩刀糖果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奶酪棒。猜猜蓝色是什么？彩虹软糖。曲奇蛋。里面有一包糖果，好一个贴画，好一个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。汉堡糖。小包子。好一包跳跳糖。毛毛虫棒棒糖。眼珠棒棒糖。奶酪棒跳跳糖。看看这个糖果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汽车曲奇蛋，汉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草莓巧克力，彩虹棒棒糖，小蘑菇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曲奇蛋，先把一个糖果吃掉，小贴画，小汽车曲奇蛋，
特调制糖，小狐狸贴画，好一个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子糖，小灰灰奶酪棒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个果味棒，海尔威士空调，新1级能效，比国家规定的5.0还多0.28，省就省电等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这个自行车糖果，炫彩刀，里边有一个跳跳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奶酪棒，果料棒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双色奶酪棒，汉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麦克风糖，奶酪棒，草莓巧克力，小蘑菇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煎蛋软糖，萝卜刀，骰子糖，孙悟空棉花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毛毛虫软糖，美乐迪少子糖，眼珠糖，爆皮葡萄，
猜今天吃什么？先看看蓝色是什么？眼珠糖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小果冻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小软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脚丫软糖。小菠萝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奇奇怪，小天花把它贴到手上，小哨子，小汽车奇奇怪，闪光火鸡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这个奇奇蛋，里边有一个小戒指，一包糖果，小贴画，美乐迪哨子糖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爆皮葡萄，奶酪棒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是这个金色的，是一个果酪棒。看看绿色是什么？是一个彩虹棒棒糖。你们猜这个金色里边是什么？是一个风车巧克力。红色是双色奶酪棒。